王爷，我知道我犯了多大的罪。王爷给过我机会，但我没有说实话。沈家伤他、害他，而这些无妄之灾，都只因他与我的婚姻而起。你这个替嫁的罪女，你已经连累了王爷了，死到临头还想再连累一个人吗？周瑜，我一定要把秀可救回来。她毕竟只是一个女人，她是我要守护的家人。王爷，从相遇开始，你已经救了我太多次，这一次换我来救你。